一晃20年，《还珠格格三》的主题曲《只要有你》再次火了起来。原来真正的好歌是不会被时间遗忘的。这首由琼瑶亲自作词，古巨基、马伊琍、黄晓明、黄奕、周杰、刘涛共同演唱的歌曲，不仅在当年就火遍全国，更是把爱一个人的执念比作蝴蝶飞鸟，无论是狂风暴雨都会向你奔赴而来。随着时间的沉淀，这首歌在如今全网翻唱中却充满了意难平，让无数人都在回想青春的同时，又将遗憾诠释到了精髓。没有了你，山河太阳星星都多余，我愿为你变成蝴蝶，变成飞鸟，李茂山37年前发行的《迟来的爱》也被众多网友翻唱后一夜爆红，比起原版，有人唱出了感情中的苦与痛，让人无法释怀。你应该会明白我的爱，虽然我从未想你坦白，而有些人却将遗憾陈述得比原唱更为强烈，声音一出就给人带来一种很强的催泪感。你应该会明白我的爱，虽然我从未向你坦白，多年以来默默对你深切的关怀，为什么你还不能明白。同为老歌，李玉刚6年前的《刚好遇见你》同样杀回来了，也被称为独属于00后的老歌。我们哭了，我们笑着，我们抬头望天空，星星还亮着几颗，我们唱着时间的歌。在歌曲爆火同时，降速降调版本的出现又再次将歌曲推向热歌榜，开口瞬间仿佛道尽了人世间所有的酸甜苦辣。我们唱着时间的歌，才懂得相互拥抱到底是为了什么。周笔畅17年前的最强应援曲《毒蘑菇》在今年一夜爆红，上头的 R&B 风格放在如今听也依旧不过时，不由得让人感叹，在那个神仙打架的年代，不被发现的歌曲在如今都这么能打。悄悄的火了，比如张学友94年的《偷心》，周传雄《冬天的秘密》都是一夜爆红，也终于让人们懂了那句只有音乐没有亏待80后90后的含义。我们下期见。